这是什么东西呀、啊？这个是鲜菇芦笋。啊，下面红的东西是番茄酱啊。番茄酱，哦，可以啊。哦，这披萨。对啊，起司。天气太热了，它东西坏掉，所以放很少在上面，其他的都在冰箱。马铃薯对不对？要不要吃一点点番茄？帮你加一点番茄好不好？好啊。好。好孩子。爱吃水果哦。在那边吃还是拿回家吃？嗯，这边的话也只能站着吃，对，没有位置坐。啊，拿回去好了。好，我帮你用盒子哈。好。给你料太多，结果它都喷飞了。
要给你吃饱一点，它整个是黑的。很肥了。我们说六还是八？八。好。来，拿好吃，离开，拿平。